各位，最近呢，大陸网友啊，觉得这新加坡呀，简直是这个黄鼠狼下豆杵子，是一窝不如一窝啊！这俩总理一个比一个不着调啊！最近呢，大陆的网友呢，纷纷嘲笑新加坡啊。最近新加坡也不是怎麼了，這倆總理大放這個厥詞以外呢，還有就是新加坡的人民日報啊，就是那個聯合早報啊，也是連續的惹怒了中國這些網友們。因為一部電影，新加坡人的上竄下跳啊，中國網友說讓人啼笑皆非。這幾天呢，新加坡的媒體一再強調統戰二字。關鍵想問一句，當利益取代了血緣，你新加坡哪來的統戰價值啊？那中國還憑啥慣着你啊？事情的起因呢，是眼下正在上映的電影《給阿嬤的情書》。故事的大意是呢，潮汕的阿嬤葉淑柔呢，一直守着平淡的日子安度晚年。孫子小偉因為債務纏身，瞞着家人遠赴泰國尋找傳聞中的億萬富豪阿公鄭木生。然而呢，小偉最後卻帶回了一個震驚整個家族的消息，阿公早已不在人世，那個與阿嬤一直在書信中談情說愛的，竟是一個陌生人。隨着小偉的調查呢，一段隱藏了半個世紀的感情呢，豁然襲來，擊中了阿嬤的心。故事中的男主角呢，是在解放戰爭時期呢，為了躲避抓壯丁，跑去了南洋。1955年呢，因為在馬來西亞保護同胞，反抗英國軍警，被驅逐到泰國。在泰國的幾年裡，和當地的潮汕老鄉一起躲開泰國的中文教育禁令，給華人的小孩上中文課，與泰國警察和印度人鬥智鬥勇。片尾還曬了南洋華人給抗美援朝捐款的僑批。什麼叫做僑批呢？是海外的華僑通過民間渠道匯至國內的信件與匯款合一的一個當時的特殊的優轉的一個載體，是連帶家書或簡短附言的一個匯款憑證。這樣的故事呢，正常人的理解呢，都應該是記述了當下南洋的那些華人的艱辛與他們的家國情懷。故事的結尾呢，曬出了僑批，體現了國家和人民沒有忘記當年下南洋那些人對祖國做出的貢獻。一個強大的國家記着你的爺爺奶奶當年對祖國做出的貢獻，作為子孫應該感到驕傲與自豪才是啊。可是呢，讓人萬沒想到的是，新加坡竟然破防了。一連幾天，新加坡的媒體各種批判這部電影。說這部電影統戰，中國的網友覺得可笑。統戰即統一戰線，指團結各方力量達成共同的目標。請問新加坡今天和中國有共同目標嗎？新加坡的印度人可以說自己是印度人，新加坡的馬來人可以說自己是馬來人，新加坡的華人卻不能說自己是哪裡人。李家的父子都領過倭寇的勳章啊！不認祖宗，拼命的把自己往西方社會裡擠，你的統戰價值在哪兒啊？還不要說統戰價值啊，甚至看不出你丫的有什麼價值來，太拿自己當盤菜了吧？巴掌大的個鼻屎小國，如果不是因為一份共同的血緣，中國人都懶得鳥你。這些年你丫為什麼能混得人五人六的，自己心裡邊沒點逼數嗎？如果不是因為你是華人國家在東西方之間游走，你丫憑啥成為全球第3大國際金融中心啊？張嘴閉嘴，自己不做低端加工，只做芯片、化工、生物醫藥這些高端產業，知道自己幾斤幾兩嗎？你是資金比中美雄厚，還是技術比中美先進啊？你不就是在中西方之間兩邊混，蹭口飯吃嗎？這些年靠了個馬六甲海峽，玩了個轉口貿易，就覺得自己了不起了，體恤你丫是華人天朝才賞你口飯吃，真拿自己當混血兒寵了呀？好吧，這是大陸網友的這個文章啊，這不是我的這個罵街啊，這是大陸網友的文章啊。
新加坡的粉絲們別生氣啊。與中國做切割，想繼續靠着維持自己不東不西的狀態，既賺東也賺西，錯，你想多了。就你目前這一言論，你丫就是個西方不認同自己又不肯認同東方的雜碎國家。眼下香港正在取代你的金融地位，成為中國對外的金融窗口；海南自貿區正在取代你的转口貿易，成為對內地貿易的橋頭堡。中歐班列链接的國家與城市越來越多，中俄又在計劃開通北極航道，眼瞅着幾大優勢正在一點點的失去，不想着怎麼和上國搞好關係，卻跳出來做切割，見不得窮親戚變富是吧？忍着吧，隨着印度人在新加坡占比的逐年增高，未來的新加坡变成新加坡只是時間問題。此刻的新加坡更應該慶幸的是，還有一部分中國的老一輩記得那份香火情，自作多情的把你們當作同宗同族的手足相待。未来年輕一代掌握中國以後，國際競爭中你這種鼻屎小國只有被碾壓的份儿。移民，所謂的移民是指移動的人民，移民是為了過上好日子才拋棄了自己的祖國，去了更好的地方。這樣的人眼裡邊只有利益，沒有忠誠，更不要提血緣。在中國人的認知中，新加坡的華人首先是新加坡人，然後才是華人，共同的血緣是事實，你認咱就是親戚，你不認就拉倒，用得着這麼激動跳出來各種撇清嗎？聯合早報一連幾天連續的發文強調新加坡不是華人國家，新加坡的國語是馬來語，國歌也是，是就是唄，跟天朝上國中國有個毛的關係啊！而且給阿嬤的情書的故事發生地是在馬來西亞與泰國，沒你個新加坡鳥事兒啊！你跳這麼高幹嘛呀？人家中國拍個華人下南洋的故事，咋就影響到了你的國家認同、民族認同了呢？不至於吧？你们不是一直都把首先認同自己是新加坡人嗎？咋了？電影中提到的下南洋的華人暴露你的祖先的來源地了？暴露不暴露？你那張臉本身不就是明顯的證據嗎？再者說了，背靠一個強大的母國有啥不好的呢？你這個時候這麼酸，是被戳到了哪個雷點了呢？李光耀當年建國的時候，地緣定位便是親美反華，直到今天新加坡與台灣還有軍訓這一類合作項目，因為兩邊都是與中國同宗同族，所以也沒攔着。一直以來新加坡都被稱為香蕉人，說白了就是長着一張華人的臉，內裡卻拼命的與中國大陸進行切割。最典型的便是陳嘉庚、陳六石等人當年一手建立起來的南洋大學，後來被李光耀以併入新加坡國立大學的形式走向了關閉。此刻回過頭去看，從新加坡被踢出馬來西亞的那一刻起，這個國家就沒想着與中國親近。李光耀曾在回憶錄中寫道，當年新加坡建國以後，英國正在撤退，美國還不是一個靠得住的戰略盟友，馬來西亞隨時可能在種族主義的鼓動下進攻新加坡，不得已自己向埃及與印度兩國請求幫助自己建立軍隊，兩國都拒絕了。最後是以色列接下了这個活兒，以色列教官以墨西哥人的身份抵達新加坡，秘密協助新加坡組建了自己的武裝力量。這話聽上去像是以色列多國際主義戰士似的，事實卻是沒有人願意為這個鼻屎小國得罪馬來西亞，只有那個啥錢都賺。新加坡1965年建國，彼時中國已經建國16年了還先後贏得了抗美援朝與中印之戰。可是新加坡打骨子裡邊刻意與中國切割。建國11年以後，1976年李光耀才第一次訪華，並且訪華結束以後，李光耀對中國的媒體不經授權刊登他訪華的照片，當眾表達了強烈的不滿。甚至直到了1987年再次訪華的時候，李光耀也是全程用英語，並各種此地無銀，一再強調我是新加坡的代表，不是以華人的身份來這裡。說白了就是瞧不起你，又想從你身上賺錢。有一點許多人忽略了，那就是新加坡1965年建國，直到1990年的10月3號才與中國建交，比許多的南亞國家都晚。李光耀晚年曾說，新加坡的總體戰略是確保既
搭上了中國經濟成長的列車，也不切割與世界其他國家的聯繫，尤其是美國。如果中國有意像美國那樣把新加坡當作軍艦的停靠港，我們非常歡迎。不過新加坡不會選邊站，說白了就是想從你身上賺錢。在李氏家族的認知中，認同自己的華人身份，但不像馬來西亞華人那樣對中國大陸有國家的認同感。中國窮的時候，新加坡可以把中国當成自己的工厂，拿着資金與技術拼命的利用中國的人力資源與能源優勢賺錢。新加坡人可以高高在上的当個人上人。可是要命的是，现在中国慢慢的富起來了，新加坡倒開始走下坡路了，這讓他們產生了極大的心理落差，嘴上不說，內裡卻各種酸。而給阿嬤的情書這部電影雖然沒有政治口號，卻通過潮汕方言和跨越半個世紀的情誼故事，潛移默化的凝聚全球華人的情感認同，自然對李氏政權的立國基礎產生了巨大的衝擊。當年的華人可以為了謀生下南洋，未來的華人當然可以為了過更好的日子回大陸啊！可是那樣的話，在一人一票的政治體制下，新加坡就可能變成印度人或馬來人的國家了。這是整個新加坡華人世界最為恐怖的地方，於是才有了聯合早報對這部電影的各種批判。此前看到多個新加坡華人說過類似的話，大意是他們對於中國人基於血脈的熱情感到些許可笑。中國窮，他們不認祖宗很正常。站在今天一個普通中國人的角度對南洋華人的態度很明確，認同血緣的可以當親戚走，不認同血緣的直接當外國人好了。今天的中國沒有必要熱臉去蹭誰的冷屁股，哪怕是同宗同祖表錯情的事兒，未來年輕一代是不會去做的。沒有人會統戰你，你丫根本就沒啥統戰價值，別太把自己當盤菜了。這是中國網友對於新加坡的一個犀利的嘲諷新加坡的華人呢反正是各種各樣的這個觀點和立場都有，反正是有則改之，無則加勉吧。聽聽反面的意見，也是對自己是一個進步的注意吧。點個訂閱，咱們下期再聊。